什么是世界咖啡？什么是世界咖啡？我们先来看这个例子。英特公司是一家设计制造 IC 芯片的公司，正打算研究开发一款新产品。你猜猜，他家会聘用谁？你想不到，他家还聘用了社会学家、人类学家参与产品研究。为什么呢？这就运用了世界咖啡思维，不单单是从技术角度，还要从人类需求角度出发，提出了人类需要无所不在地利用计算机上网。结果，英特尔发明了无线上网技术。生产日化品的宝洁公司，为了保持在日化领域的领导者地位，曾引进数十位生物化学专家，填补公司在生物化学方面的知识。日本的任天堂游戏机公司不惜花重金招聘电玩高手参与游戏的研究和评测，这些都是运用世界咖啡工具的典型例子。现在你对世界咖啡有大概的了解了吗？世界咖啡是一种对话、集体交流的方式，营造一个安全、平和的环境，让参与者针对特定的问题展开对话。它既可以在组织内部开展，也可以在不同组织间开展。想象一下，如同朋友喝咖啡一样，围坐在桌边交谈，认真聆听并深入思考对方讲话，充分分享及拓展每位朋友的思维。之后，每个人又移往另一张咖啡桌，结识新朋友，相互交换不同的想法。当不同的观点发生碰撞、连接时，就会迸发灵感，创新思维也会随之显现。这就是世界咖啡。